奖下个星期六就要登场了。我们今天要介绍的是这届金马女主角的入围名单，包括舒淇，还有首次入围的颜卓琳，另外还有艺人桂纶镁以及章子怡。每个人诠释的角色都不一样，也演得都很好。那么谁的赢面最高呢？我们带你来看影评人怎么说的。天真活泼、追逐梦想的阿花。坚强倔强的宫二，让我只感觉我好痛。吞声忍气，终究爆发的李静。可以找到一个如意郎君，跟他一起组织家庭，生个小宝贝，然后简简单单的过生活。那个人就是你。痴情直率，为爱而死的段小姐。小姐要不要帮忙？要。怎么帮？滚开。头脑简单、四肢发达的何家彤，差人。五位影后候选人诠释的角色个性完全不同，最受关注的莫过于要和四位入围常客一起角逐金马奖的这匹黑马，她是今年才19岁的颜卓琳。秀出绚丽的舞技，利落的动作让观众的眼光无法离开颜卓琳。小小年纪的她为了这部片付出许多心力，连续好几个 NG 让她萌生放弃念头。你这么晚才定下来是要玩这个帽子，但是我又不行，但是我说了我不行，你们就说哎 OK 的啦 OK 的啦，别怕别怕。到拍的那一天，我还是很没有自信。到大概是第7个算左右吧，我就跟自己说，你别再想你相不相信这件事情，或者是你耽误了别人多少时间在等你来 take 这个 shot， 我就可以做到了。这是其实一说到底就是心态的问题。这部片在香港创下超过1000万元的票房，同时还入围金马奖最佳动作设计奖。颜卓琳尝到走红的滋味，但她谦虚地说，心目中的女主角是章子怡。花费10年拍摄完成的一代宗师，宫二更是灵魂人物之一。角色个性鲜明，得奖呼声也非常高，连影评人都认为章子怡抢走了男主角的风采。因为刚讲一代宗师里面，其实就是看章子怡的宫二一个人的表演，他甚至把梁朝伟的戏份、叶问的戏份都光彩都抢去了，所以章子怡在宫二里面的角色是非常抢眼的，包括文戏，包括打戏。还记得李安执导的武打片《卧虎藏龙》，让章子怡第一次入围金马奖。虽然最后还是隐恨，不过这次评审团主席就是李安，也让外界相当好奇章子怡是否能够拿下人生第一座金马奖。评审团主席是李安，李安导演，那李安导演跟章子怡是有合作关系的，所以不知道，我觉得形式还是要看评审怎么去认定。喂，你做咩啊？我做紧啊，我在做紧啊。当年和章子怡一起角逐最佳女主角的还有郑秀文，隔了11年再次入围。郑秀文虽然是以喜剧片被提名入选，不过还是看得见郑秀文的演技实力。因为这个角色是一个非常有点神经质，有点这个不按牌理出牌，所以其实郑秀文表演起来非常的鲜活，非常生动，而是用一种很多是以前没有看过的一种模式在表演的。刘碧璇。在戏里扮丑，使尽浑身解数，努力搞笑。在戏又像默片，看不到舒淇的感性，看到的是她不顾形象、幽默又搞怪的演技实力，颠覆大家对舒淇的印象。林小姐，开药了吗？今天只是检查。啊，谢谢。小静，先走。好，那么着急干嘛？你不是说要去周医生家看婷婷吗？我不想去，我身体有点不舒服，我想先回秦行。
还有这部由真人真事改编、杨采妮首次执导的电影《圣诞玫瑰》。去年风光拿下影后宝座的桂纶镁，今年再次获得提名，能不能连庄把女主角大奖留在台湾，也是外界关注的焦点之一。金马50不只有重量级的评审团阵容，本届女主角个个大有来头，增添11月23号当天颁奖典礼的看头。雨田 TV 陈志远、杨青综合报道。